这次呢，全国科技大会，习近平跟整个政治局常委都去。习近平讲说，十一年后中国就变成科技大国。所以2021年的时候，我当时看到十四五计划都没有提到2025，全都在讲2035。19项中国大陆发展计划在2021年说要达到2035怎样？当时我想，哎，新能源，我当时想说在吹大牛吧。结果这几年看下来，电动车、新能源、AI 程式建设。包括鸿蒙，包括各式各样的，这确实是中国全力的推进。我们来看到，针对这样子的一个各种的限制，中国大陆国家主席习近平也开始定出方针了。这是最新在24号啊，习近平主席这一天在北京人民大会堂、全国科技大会等地做了一个讲话，那也宣告今后呢要来加强。我们特别来看到画面哦，党中央的领导发挥举国体制的优势，他说要坚持中国特色自主创新的道路。哎，企业方面现在也跟进了，大喊896加班制，这个是什么？等一下我们带大家来了解。这期我们要来关心大陆能不能在不畏惧外国制裁之下拼出自己的一条道路吗？从党中央一直到企业内部。好，从习的谈话我们可以看到，包括了党国家路线都是要应付现在来自于美国的科技的斗争。我们来看到中方的国家资本、国家机器会做出接下来会有怎么样子的一些调整，马老师。好，这个首先先提一点题外话，就是说感觉上这次习的讲话比较像是国务院总理应该讲的话，但是我最近蛮好奇，就是为什么李强在这种场合他反而比较少说话，而是由习。那习会给我们一个比较大的战略方针，像是这个举国体制啊，中国特色的自主创新道路，我觉得这像是习会讲的话，但是感觉他现在管道比较细，那表示这个问题其实蛮重要或蛮严重对他们来讲。那2023年就是拜登政府去管制了他们的晶片的出口。事实上 AI 有两个关键的要素，一个就是 GPU， 就是这个晶片。那晶片以现在全世界的市占率，就是辉达占92%，然后 AMD 大概占3%，也就是全世界的份额有95%是从美国来的。那这些晶片如果有被管制住，其实对中国大陆来讲，它的 AI 发展就会受到限制。那 AI 的第二块是云的这个，他们叫做底层体系，就是基础建设。那这两块应该是非常重要，我觉得在云端这一块中国大陆应该是比较没有太大的问题，因为它是一个等于是一个存放的平台，但是在晶片的部分是应该还是重中之重。所以你可以看到今年五月它的国家体制把这个第三期款3440亿人民币投注还是在半导体，因为半导体是所有的晶片之母，所以它必须要强化它半导体的自主，它才有可能把后面的晶片做出来，才有可能把它的 AI 发展下去。所以如果它是要自主的，如果它是要独立于西方体系之外去创造自己的体系的话，目前看起来国家机器是往半导体这个方向走，而其他的这个协力的部分，就是云的部分，像我们刚刚讲这个阿里云或是这个其他的相关的平台，其实他们现在已经在配套的做准备。那我想这个是我们大家可以看到未来一个方向，大家会往这两个方向走。好，资金现在大笔的投入到半导体领域，才可以看到未来持续的在加强 AI 的发展，这个都是一系列相关的。这是中国大陆最近做了一个巨大的调整。我们现在也来看看，除了说政府的态度，产业大佬现在其实也配合中央开始有了不同的这个定调。我们来看到是大陆的业界，这一位是卷王之称的比亚迪董事长王传福，他说，好，我看到画面了，所有的企业家都要拥抱参与卷这个字哦，他特别强调说拥抱竞争，在竞争中脱颖而出。再来是另外一家企业，是这个电池大厂宁德时代呢，是最早打入特斯拉、丰田、比亚迪供应链的。那董事长这位是曾毓群，他也喊出，哎，刚刚我们特别提到的896加班制，就是说早上8点上班到晚上9点，一周我们工作6天，一起来奋斗100天，超过3个月的时间。好，我们来看到产业大佬现在提出卷都有不同的看法了，不把卷视为过度竞争，应该要拥抱竞争。这时候如果欧盟祭出，上次有聊到35%这么高的一个关税制裁，加拿大如果也跟进的话，真的能够对大陆电动车造成伤害吗？张静老师。其实这个卷哦，在这个网络用语之中哦，出现过2次，一个是有提手房，一个是没有提手房。没有提手房的那个卷跟的内卷是说放弃努力了，随波逐流了。
但是呢，后来呢，也同样呢，也是发一个发音，然后加了一个提手旁，那个就是啊，叫做奋斗努力啊，就要拼。我们都知道，像这个，就是说能够当这个企业巨子或者领导者，都不是正常人啊。他们那个八九六算什么？他 7-11 的啊，对不对？人家一般的人呢是 9-5，他到 7-11。这个一路啊，这个全年无休，这都很可能。可是问题是你这样子弄久的话，身心俱疲，事实上竞争力啊还是会下降。但不论如何啊，这个企业总是啊，这个面对啊竞争，有时候会刺激啊，会有啊这个就是说新的动力。像这个关税啊，这个跟欧盟啊，或者说加拿大这个用关税，我们仔细想想看，关税只能影响到价钱，对不对？但是呢，性能跟成本还是要靠自己去把握。所以呢，你只要能够维持技术领先，你要性价比上，它就算因为关税，然后呢会影响一些价格，最后的销售一些价格，只要你的性能领先，然后有话语权，掌握了整个技术规范，事实上还是有很多继续努力奋斗的空间。这个话是讲得很漂亮，八九六好像说，哎，我们八点做到晚上九点。事实上，它的原因呢，是真正的原因是什么呢？因为你要到晚上九点，是因为它这些都是全球性的延伸的企业，所以它到晚上九点，是因为考量时区的差别，有很多时候是在跨那个，就是开那个，就是说那个全球性的电讯会议。不是到了九点钟，九点钟人家其他人下班了，他跟了其他国家，就是其他地区他的分公司在上班的人还在继续啊工作，所以他会要八点钟做到九点钟。好，有关于八九六，等一下请上市哥来继续帮我们补充，怎么看这样子做能够提高这个产业竞争力吗？等一下请上市哥继续来帮我们看。我们来看到刚刚说这个产业大佬现在都在致力提高他的竞争力，那政府的部分当然也要跟进，持续的建立更好的一个硬体环境。今天我们来特别关注到深圳这个地方最近的产业风向，大家知道吹上电动车，所以这边呢现在正在打造这个叫做超充之城。好，主打就是说，我只要一杯咖啡的时间，我就可以充满电出发。那大概是这样子，每充电一秒钟就可以跑一公里的一个路程。预估呢，今年深圳市可以累积建成达到1000座的超充站，这个数量会超过加油枪的一个数量。好，有了强健的基础设施，有助于电动车的发展，这将会成为接下来中国大陆提升国内市场价值的一个最佳利基嘛？请上次哥来帮我们看深圳。我自己是因为2011年到2019年哈，就到香港、深圳去从事新能源，包括电动车产业。对，我是帮李嘉诚做电动车哈，所以跟着比亚迪、跟着深圳一起成长。所以我不得不说，这十多年来，包括在去年10月、今年3月，在深圳，你看，大概你搭错的车，其实在路上，你出租车、计程车99%都是电动车了。那自驾车当中有极高的比例都是电动车，特别在深圳哈。我想主要是这样子，深圳作为一个比亚迪在深圳的它的在地的这个接近性，这毋庸置疑。但是最重要的就是深圳也很早就在扶植比亚迪。2011年我去香港的时候，而且不要忘了，深圳市政府它可不是政府啊，它还有深圳市是中国大陆在官方当中少有的很有钱的地方政府的投资基金，所以它包括也是比亚迪的股东哦，所以它也要扶植也是很正常的事情。我想其实作为中国大陆的各城市那么大，13亿人口、14亿人口，北上广深，北京、上海、广州、深圳，城市之间的竞争都是很大的。北京作为政治中心，上海作为金融中心，所以深圳的定位哈，除了过去改革开放之后，这几十年来一直要试着找自己的新定位，所以新能源是深圳很早就自我定位。也就因此说，在整个城市竞争，而且不要忘了大湾区有香港、深圳、广州、惠州，乱七八糟。深圳自己在整个大湾区也很竞争啊，所以他为什么电动车能够做到这个地步，现在比加油站还多，就他真的是卯足了劲来进行。而且我们其实讲到思敏，讲到电动车都已经out了，其实最重要现在是讲自动驾驶。哦，对对，全中国现在其实包括在大湾区地区，那深圳这个城市当然因为它已经很非常的富庶，所以你要它整个这么拥挤的城市做自动驾驶不容易。但是比如说大湾区、南沙几个新区，它那个全面的做电动自动驾驶无人的这种无人的计程车已经非常非常普遍，雄安新区也几乎都是哦。所以呢，电动车只是一个最基层，所以现在进一步的，其实坦白讲，我们要观察一个城市的
变化是自动驾驶，包括深圳。所以呢，深圳我们要看到的，简单来讲一点，就是说现在这种所谓新能源的整体的这个匹配，从所谓的绿电、太阳能，包括这个城市当中各区域的储能，像宁德时代的电池，那电动车是会移动的，所以这一块其实做一个城市规划建设。过去我们都讲基础建设，比如说中国大陆城市规划，过去就是交通动线，过去就是审美大楼要盖得很特色，这二十年来都这样。但是这几年进步已经科技导入，这个城市要怎么做 AI 智慧化，包括电动车、交通，每一样方方面面，甚至连审美的漂亮 LED， 你变成智能的一种所谓智慧型的看板。中国大陆现在的城市晚上都非常的漂亮哦，它就整个甚至电动车上、出租车上的广告跟大楼上面的 LED 的广告是联动的。嗯，这种智慧的串联现在是中国大陆在城市建设非常重要的一环，深圳在这方面是非常非常领先，所以深圳也希望开发经验之后，其他全中国各个城市，甚至包括上海跟北京都落后深圳，在整个智慧城市这一点，所以变成整个中国大陆的表率。最后一点，这次呢，全国科技大会，习近平跟整个政治局常委都去。习近平讲说，十一年后中国就变成科技大国，最重要的原因是可能一般大家不知道哈，十四五计划，中国每年，所以呢，2021年到2025年的十四五计划，过去这五年计划都想说未来五年要达标，所以2021年的时候，我当时看到十四五计划都没有提到2025，全都在讲2035，19项中国大陆的发展计划在2021年说要达到2035怎样。当时我想，哎，新能源，我当时想说在吹大牛吧。结果这几年看下来，电动车、新能源、AI 城市建设，包括鸿蒙，包括各式各样的，这确实是中国全力的推进，在2021年就锁定我们现在讲11年后。所以这不是一个政治宣言哈，所以这是一个整个大国进度的部分，而深圳恰好就是一个城市智慧城市新建的代表。是整个智慧城市的产业不断的在发展。那上次哥又怎么看？在人工的上面，现在说要实行8-9-6来催化整个产业的发展，你又怎么看？怎么办呢？这个中国就是现在卷到爆炸嘛。其实，在疫情末的时候，包括我想最卷的，真的是在杭州啦，跟北京。特别现在当中，其实以软体业，因为现在刚讲中国现在所谓的新质生产力，涉及到跟科技产业有关的，包括半导体晶片也好，包括软体业也好，包括 AI 云端等等的这一方面所需求的。因为就像我们可以理解，我们这样讲吧，台积电，各位，台积电的文化就是24小时，台湾大概最卷的应该就是台积电吧，只是大家不好意思讲嘛，很尊敬台积电，可是台积电是多卷，中国大陆大概就不只是一样卷，甚至还更卷哈。所以呢，对于像宁德时代这样的，它不只是说在中国大陆是一个领先的一个企业，它在全球也是领先。那么宁德时代能够推出现在就是充电最新的电池，充电10分钟可以跑600公里啊。那而且现在已经它已经强到特斯拉都过去自己做电池都已经好吧，快要决定最近即将要跟宁德时代要正式合作了。所以你要领先全球，不只是在中国市场领先，你当然要全新的投入。所以像真的是曾毓群这样子，宁德时代老板，而且他还是政协哈，就是政治现在自己也都涉入，他不得不因为作为一个表率，二方面来讲，全球也都来盯着他，尤其美国政府。你要面对地缘政治的压力，你要面对全球市场竞争，你要面对中国政府方面习近平高层对你的期待，你要面对民众使用当中来讲觉得要满足你，你要真正的很好，我想不卷也不行吧。好，这一节产业消息我们来关心的是美国商务部又有最新的限制对中的制裁动作了。这一次我们来看到的是主管出口管制的这位次长，他叫做艾斯特维兹呢，将会亲自，他接下来会跑一趟日本还有荷兰这两个国家，要求对半导体行业增加更多的限制措施，首当其冲的就是要限制设备供应商艾斯摩尔前制驻大陆制造 AI 所需要的这些高阶记忆体晶片，尤其现在 AI 是现在最热门的发展产业，并且呢，接下来要锁定的就是这些高频宽的记忆体 HBM 的中国大陆晶片的工厂。我们今天会来特别关注到这一家，就是长江存储了。关心的是
所以哪一些大陆的芯片晶体大厂会成为继华为之后美国的眼中钉？其他国家包括我们刚刚提到的日本、荷兰政府，还有半导体相关企业，还会再进一步跟进美国对中的制裁脚步吗？好，我们今天都会来做观察。先来看到是中国大陆国家主席习近平才亲口告诉荷兰的总统吕特，他说啊，无论有没有艾斯摩尔，我们都阻挡不了中国大陆科技发展进步的步伐，而艾斯摩尔也从未真正放弃过大陆市场。美方新一波的一个威逼，这个背后的盘算到底是什么？张静老师怎么看？首先，我想还是要跟大家提醒，因为我们比较少谈到高频宽的记忆体 HBM。HBM 是利用 3D 的堆叠工艺的所做的，仍然是动态的这个随机存取记忆体。它是在这个 GDDR5 跟的 DDR4 的 SDRAM 上面做来的，所以它也是这些工艺都是一点点的累积。那这个讲起来就是说，中国大陆这个一点一点在这边累积这些就是电子业、晶片业的发展，它也不是无下阿蒙，但是呢，美国呢现在积极的在做，原则上是这样，能够打死你的就把你打死，对，能够把你拖慢的就把你拖慢，但是呢，损人总是不利己啊，这个伤人10000自损8000。那现在的问题就是说，他们现在已经开始背离原来商务部所做的输出管制的基本的原则。商务部对于输出管制的原则，基本上要建构于军民两用科技的那个就是安全的那个着眼，你可以做这些输出管制。但是现在呢，已经是在基本上是扼杀人家经济活动，因为做的这些东西诚然是可以军用，但绝大多数都是民用科技，所以他今天呢已经到达一种是所谓经济扼杀的那个手段。这跟呢我们原来的所谓见到美国的国务院里头转管的是有关的军事科技跟军备产品的出口，而商务管的是军民两用科技的出口，这个跟原来的输出管制，冷战时期的输出管制都没有恶行恶状到这种的地步，所以最严重。现在已经就是完全失掉原来当年所谓的输出管制的初衷，已经不是安全的着眼，是根本上就是经济去扼杀那种的方式。可是这种方式基本上来讲的话，就已经把所谓的讲得难听一点，就是把帝国主义的嘴脸整个拿出来。那现在欧洲就要考虑了，我要不要跟进？我跟进之后，对不对？你可能说，哎，你达到你的政治的目的，但是呢，牺牲的是我们的企业的利益，而你美国的购买力也确实没有像以前，因为以前美国在这些做输出管制，就是你不要向那边输出啊，然后但是我补偿你，我向你让你的企业活得下去。现在美国没有那个财力了，也没有那个市场了，所以在那个状况之下，我觉得这个我们都讲有一句我们的中国人的成语讲的色厉内荏呐。美国现在慢慢走向那个样子的嘴脸了。好，这一波美国对中的制裁已经涉及到的是经济上面的扼杀了，非常的严重哦。这一波被点名的企业，刚刚特别提到就是长江存储，我们刚刚提到的。其实呢，随着现在可以看到大语言模型的参数量不断增加，需要更多的这些更高频宽的记忆体，所以呢 AI 处理器才能够因此正常的运行。长江存储的小档案，我们带观众朋友来看到画面上，它是全球的第六大，同时也是大陆的第一大 3D 快闪记忆体制造商，也是呢我们先前提到的大基金的重点扶持对象。那目前正在加速生产 AI 的时代，当然就是更需要这种高频宽的记忆体了。这位呢是他的董事长，我们来看到的是陈南翔，他说什么？他同时是兼任是中国大陆的半导体行业的协会轮值主席，他才呼吁说，哎，面对现在美国的制裁，我们业界啊应该要团结起来才对。好 ，AI 时代存力算力都很重要，华为、中兴都挺过了，那我们怎么看长江存储有可能挺不过吗？还是有什么样的可能性？委员怎么看？对，我记得我在这个节目跟大家分享过，就是 AI 有三个重要的支柱哦。第一个支柱是算力，就是我们现在一直不断的在这个讨论的像 GPU 那么第二个是电力，因为要有足够的电力你才能够驱动这个算力，才能够训练大语言模型，或者是才能够让人工智慧模型有更好的这个呈现的结果。那么当然第三个是什么？就是资讯，就是资料量，或者是我们说资料库。所以当然在这个情况之下，这个记忆体在对未来的人工智慧的发展来说，当然是一个很重要的一项这个必备的元件了。
所以从这里就可以看得出来，美国对中国大陆的这个全面的科技围堵，几乎是现在是采取滴水不漏的政策了，就完全这个全面的在进行这个打压的状态了，就任何一点出路都不留给你了。所以从先前我们看到的晶片的这个制造，像中兴，像当时的华为，到后来我们看到的宁德时代，到现在我们看到的是长江存储，几乎所有的这个科技产业的发展，美国是进行全面的封杀跟围堵。那当然在这样的情况之下，对中国大陆来说，我认为这是一个短空长多的局面。哦，为什么是短空？当然短时间之内你被围堵，你受到了封锁，你一定在这个供给量上会有一定的压力。但是这个空哦，也没有多空的原因，是因为其实中国大陆的这些高科技厂商啊都很聪明了，就他们很早就已经嗅到了这样的一个氛围了。所以你光是 ASML 做的光刻机，其实中国大陆早就在去年就下单下了很多了。那么你说这个下的单是不是足够未来多久的这个生产的这个需求，不知道，但是至少在短时间之内，你说要让它立刻于有匮乏的状况来说大概不太可能。或者是我们现在讲的这个NVIDIA， 它这个美国商务部限制它的 GPU 卖到中国大陆去 H100A100，可事实上你们知道像腾讯早在去年前年就下了大量的单了，他们已经累积了很庞大的这个记忆体的量在手上，这个 GPU 的量在手上了。所以其实在这种情况之下，所谓的短空，因为这样的封锁跟围堵当然会对它的发展造成一定的压力。可是为什么我说长多呢？就是大家只要回想一件事就好了，中国大陆的航天科技有任何一丝一毫是来自于西方吗？当时美国三十年前发展航天科技的时候，它是把中国大陆排除在外的。三十年后，三代航天人走出了今天的天宫太空站。你抬头看天上的太空站，除了西方国家的太空站之外，就是中国大陆的太空站。他没有靠美国跟西方的这些技术，他照样走出自己一条路嘛。所以对中国大陆来讲，你现在采取这样的封锁跟围堵，你就是逼他这个自立自强了，自行生产，自行这个建打造一条这个所谓的产业链了。打造产业链需要时间，这不是一触可及的。但是你只要让中国大陆打造出这条产业链，那么接下来中国大陆就真的完全是诸法皆空，自由自在了，它根本不会受到你任何的压制。这就是为什么黄仁勋也好，或者是这个 Intel 也好，或者是你看到 ASML 也好，他们都不认为美国这个政策是聪明的。他们不断地提醒美国政府说，你真正应该做的是让他继续的买，直到有一天你忽然不让他买的时候，你会对他造成致命性的影响。可是你现在这种敲锣打鼓式的方式去逼他自己来建造这样的产业链，最后的结果是你会失去所有牵制他的筹码。好，美国对中国大陆的制裁加速中国大陆的半导体产业化，短多长空现在目前可能是未来这样子的一个格局。我们刚刚提到商务部对荷兰、日本寄出制裁，而且现在扩及到的是这些最基础的这些记忆体层面都扩及到，但其他的国家就要配合吗？永明副秘怎么看？ ASML 的执行长在四月份的时候就说嘛，没有理由不做中国的生意啊。对，那我跟你讲，今年一到三月第一季 ASML 的这个就是营业额哈，49%来自于中国大陆的订单，然后呢，事实上它还压了两成。那最重要也就第一个，我们讲供应链、产业链、产业链哈，你一定要把市场跟客户要考虑进去，因为如果说你市场跟客户不跟你买或不在你的供应链范围之内，你拿什么供应链呢？所以这是一个完整的。我们通常只是从技术的这个层面，或者是说这个产业的上游到下游的这个角度，但你都忘记了客户跟就是市场，这才是一个完整的概念。那在中国大陆，尤其这个科技界，到半导体，到甚至 ASML 的机器，它占一半以上的。我刚刚讲49%，对不对？我们台湾的制造的半导体也是啊，你主要是到哪里去被使用？这个时候你就要考虑到你要不要这一块市场。否则的话，你的营业额怎么撑得下去？美国能够多出来这一块市场能够去支持吗？不可能，他最多给你一点补助，让你到那边去设厂。所以我是觉得日本这边也是一样，李强去这个首尔开中日韩的三国领导人高峰会的时候，他也说必须要反对保护主义这个脱钩，以及这个避免供应链的切断。另外日韩两国领导人岸田跟李锡悦也都赞成了，而且要重启就是中日韩的 FTA 谈判，那中韩的 FTA 甚至要走向 2.0， 他们都很清楚。但是呢，当然在老大哥的压力之下，对，慢慢做，这个不要讲得太大。
因为市场会带来影响，尤其当刚才讲到就是 ASML 的这些 EDU 的时候呢，DUV 的时候，其实华为的910已经做出来了，对不对？也就是说其实这些东西哈，华为也就是中国大陆自己本身也在做。那我必须要提一个，就是最近经济学人上个礼拜，经济学人事实上是对中国是很挑剔的哈，而且用词都是很反讽的。五年前他问他的那个封面问一个问题，中国的科技啊是一个大国吗？五年后的上个礼拜他一样封面用个灯泡，然后呢五星，中国是一个超级科技大国吗？答案是的，再加一个是的，这样是的。那怎么说呢，他用两个不同的标准，叫做高标准论文，还有一个叫 Nature Index。 Nature 我们知道是全世界最顶级的一个科学杂志，他用那个 Index， 也就是说这个超高超影响力的论文中国占40%，美国只有10%到15%，欧洲加日本15%。然后呢 AI， 我们不是讲 AI 吗？ AI 2003年的时候呢，美国的这个论文的就是常被引用的论文，随便发表论文数量上我们都不算，是中国的3倍，到了2022年已经被中国超越。而且事实上这个经济学人我看了里面还讲到一个，就是大陆这边就特别在这个深层这个研究方面哈，然后跟这个 ChatGPT 啊这些生成式这个 AI 有关的最关键的研究是大陆的学者他们所这个做出来的一个东西。所以整个 AI 的研究光是在就是论文上面已经超越，你更不要说人数上，人数上现在中国大陆很多人到美国去念书的越来越少，那因此呢现在光是在大陆这边每年提供的科学这个 STEM 的这个学位哈，就有几十万个耶，你可以想象看，是，所以那当然更进一步的，我们看到最近的阿里巴巴的他那个数学比赛，居然前12第12名是一个来自于中专生，也就是我们的高职生呢，对不对？那他的老师居然是125名，我看了很惊讶，我说哇，在大陆的这个中专，我们的高职教育体系的老师可以带着学生拿到了阿里巴巴的12名跟125名，这个国家的教育有希望，对不对？那经济学人告诉我们，不是说他有希望，他现在已经超越美国了。是，那你在供应链，你在市场呢？更不用说了。好，观众朋友，这一节产业的消息，我们来关心的是华为在晶片生产上面的进度。大家知道它现在已经到7纳米了嘛？那接下来我们要持续观察，说有没有机会往5纳米，甚至更先进的往3纳米制程来前进。先来看到，这是来自于美国媒体 Phone Arena 的报道，说中国大陆最大的晶片代工厂中芯国际今年要来为华为生产5纳米晶片，而且呢不需要用到艾斯摩尔的极紫外光 EUV 的这一台曝光机。好，韩国的商业报也报道说，中芯似乎能够使用的是，大家知道他在被美国制裁前面使用的是这个旧设备，深紫外光机，也就是 DUV 来生产它的5纳米晶片。那是说呢，渴望在今年来量产，到时候处理器的这个名称就会叫做麒麟9100，未来预估搭配在 Mate 70系列手机里面。好，不止我们说5纳米，现在我们要来关注到是否可能进一步往3纳米前进，那是说可以制造2025的旗舰手机就会搭载3纳米呢？机会挑战，今天我们等一下请专家来做解读。中芯国际目前是大陆规模最大、技术最先进的晶圆代工厂啊，第一季的表现财报相当亮眼，带大家看到哦，这个营收17.5亿美元，超越联电跟格罗方德。好，我们现在来看到说，如何看中芯能不能真的靠着这个荷兰的旧机器 DUV 来生产5纳米，机会挑战，甚至这个良率的部分是大家最关注的，有可能突破吗？上次哥怎么看？没有，我在视频节目里头在先前就一直是非常有把握的说5纳米在中国大陆在今年一定会出来。我想最近这个消息又再度被大家关注，主要是因为现在包括华为包括中芯方面，他们对于所谓7090的部分，据说现在可能这个7纳米的部分可能会不再使用。那么就是因为中芯传出说，因为中芯的这个能够做7纳米或5纳米，我们不知道它的产线是有限的，
这几天就是因为传出说，哎，可能中兴要调整他们的产线，直接改做生产五奈米，把先前要生产七奈米的，不过九千这个部分机型有可能就不用了。哦，因为主要是这个消息传出来说最近受到关注，所以大家就关注说，哇，你七奈米原先不是生产的好好的吗？华为你现在手机用的晶片，怎么会现在中兴的生产线停产呢？所以是不是朝向五奈米？我告诉各位，一定是如此。我还是有我自己的消息来源。所以因为主要是这样子啦，我想中兴我们也看到它今年的部分，我都不禁回想起说，在就前两年，很多人在唱衰，包括台湾很多分析的人，美国都说，哎呀，中兴要到五奈米，那还要十年。我每次听到这个我就翻白眼哦，你们怎么会不了解中兴里面那个梁孟松，就是最厉害到爆炸的人呢？在过去对视为台积电的叛将，那么在过去所谓台积电研发的五虎将里头，公认梁孟松是厉害的中的最厉害，所以他是关键吗？他是最大最大的部分的关键哈。而且要知道，梁孟松大概在这两年当中，2022年之后几乎没有他的任何的新闻跟消息。那在这个里头，因为过往还是有些报道，那么过往来讲，中兴里头也有一些人事的变动，包括今年蒋尚义曾经一度去，然后大家有点汗和不入的这种，就谁来主导这件事情，所以后来蒋尚义就离开了，所以现在后来整个中兴是由梁孟松在全部的主导，而且这个主导不是真心配置他资源。我们要注意哦，在去年的时候，中国大陆有针对半导体，尤其是晶片科技这里头哈，那么这方面也还有国家资源的投入，也就是说这里究竟现在中兴有多少资源总的在里头，外界完全不知道，因为现在在中兴国际里面的整个控股结构里头已经完全没有外资了，所以它的所有的财务所有的东西你都只能事后看到，所有的技术各方面，为什么华尔街包括日本各方面都要知道它的技术，没有办法，因为它现在完全不用对国际任何投资方，包括美林高盛野村，他都不再对他们提供他们任何的技术报告，不再宣传自己吹嘘自己，过去中兴是一直吹嘘自己的，这两三年全部不再吹嘘。我想最大的关键就是梁孟松来讲，良率的问题是这样子，没有错，现在良率当中七奈米的部分良率中兴已经相对稳定，对，但五奈米即使攻克的时候，因为你还有制造工艺这件事情，生产线能不控制，良率部分其实很难，包括三星之所以输台积电就是良率，对，他们能够做到三奈米，所以我要讲的部分，但是良率是这样子，良率你不要小看，良率只是在于你的获利程度，也就是你能够做到的时候呢，比如说你100片出来就是99片，100片你就赚得非常非常多，那你破掉你只有50片来讲，你是赚得少而已。OK， 所以大家很多对良率都误解，觉得啊，他们良率不够，不用担心，良率是获利的差异而已哈。所以就讲三奈米，我觉得三奈米认为，我个人觉得，目前来讲，三奈米要就现有的 DUV 的部分能够达到，确实是很困难。那在这种小堆叠的这种 stack 的技术当中，梁孟松过去一直就是这方面最领先的人，所以他就一路一路到现在，我认为七奈米、五奈米都不是问题。但众所皆知，三奈米到后面二奈米的部分的攻克比较困难。乃至于就现在来讲，包括艾斯摩尔他们最新非常昂贵的这光刻机，要攻克的连台积电都觉得太贵，不买。只有 Intel 在买，所以这么贵的光刻机，而且现在买不到，对于中兴来讲，你要攻三奈米以下，我认为还有一段时间。小伟哥又怎么看？同一个问题，刚刚特别提到这个五奈米，尚志哥非常有把握，说今年一定可以做到，只是良率的问题，也只是影响获利而已，但是技术上绝对做得到。你又怎么看？接下来大家是说，可能下半年大家关注的就是 Mate 70手机就会来采用到这个五奈米的部分，您如何看？其实当然关键也是在良率啦，就是其实诚如这个尚志兄所说的，良率是牵涉到你的这个获利率，因为其实以这个晶片来说，晶片本身的生产它的成本的确也大部分来讲，就是说比如说你如果做100片，你能够达到95片以上的这样的良率，跟你只有45片或50片的这个良率，会跟你最后的这个获利关系会非常大。那但是呢，当然我们看到今天中国大陆做这个晶片这样一个过程中，其实美方当初所设立的这一系列的这样一个，某种程度来说，不管是这个管制啊，跟那个管控，然后甚至于最后禁止出口，其实这种东西跟武器出口有点像，也就是说今天我如果持续的卖给你武器，很大一个程度我是可以控制你的，为什么？因为我可以透过武器的这个销售的过程，然后这个各种售后服务的这个提供甚至于武器的升级与否其实完全掌握住你现在的这样一个科技实力，一旦你断了，然后你这个变成说你不给不我那个封锁我不提供给你，这个时候中国大陆自己做，那当然像这个良率的这个东西其实它本身也还是逐步
步要提升的。也就是说，虽然可能现在现况的这个情况下，那中国大陆它对于这个五奈米的这个部分，它的这个良率啊，可能啊相对来说让它没有办法获利甚多。那这个情况就代表，就是它可能用来支援下一代华为要做这个 Mate 70的这样一个晶片来说，它可能会造成的结果就是。初期啊，这个华为的这个售价可能没有办法啊压比较低的这个情况，但是我们看到今天啊，这个良率这个部分还牵涉到以后他们的封装的这个问题。其实中国大陆的封装厂现在的这个本身的这个能力的这个提升，也因为这一次的这个美中在这个晶片大战上面来讲，也让他们的这个。封装能力也同步相那个增长，所以在这个情况下，我觉得它的确短期之内，你说它的五奈米好的这个晶片是不是能够那么大量且稳定的供给华为啊，然后能够让它能够成为这个 Mate 70所使用的这样主要晶片？我觉得当然你说在短期之内，它的这个部分啊，或许可能没有办法一开始就能够达到它绝对的这个理想化，但是随着时间的增加，也就是当它啊这个五奈米晶片的良率逐渐提升，甚至你不要说。好，那个五成的良率提升到七成的良率，那这个时候可能对于好中国大陆啊，那个华为拥有这么大的这个工厂，这个代那个生产这样的能量，它就可以把成本压到一个那相对来说大陆这个民众可以接受这样一个程度的话，那这个时候自然而然的，它这个下半年度或者说未来这个五奈米之争，基本上我觉得是指日可待，是好。所以不管怎么说，我们已经看到非常明显的态势，就是中国大陆的半导体已经独立自主化的态势越来越明显。刚刚说连中兴都不需要跟外资做任何的交代了，那眼前总会有一些其他的挑战吧，或者是又有哪些新的机会在美国的制裁之下，张晋老师又如何看？我想他所面对的挑战啊，基本上还是要服从啊商业供需的规则，在啊制造方面，他要掌握所有的生产要素，而且呢，这个另外呢，在啊这个面对需求的话，他必须要仰赖有足够的市场因素啊去驱动它。但就啊中国大陆啊，就是由晶片业它是像一个领头的燕子，底下的下游产业的话，应该是啊这个驱动力是够的，但是所有的生产要素，其中包含原料、机具、技术、人力、数据、专利、制程、工序、管控等等，我觉得就以中国大陆这个累续的就是技术能量的动能，应该啊这个是有困难，但呢这个去克服我觉得是蛮有希望的。那个我们有一句话讲说是困而知之啊，本事啊是被硬啊逼出来的，但是呢在这个过程之中，我们也不要忘记这里头所谓 foundry 啊代工啊，有很多东西其实是克制的，那只要呢你的下边的后面的那个稳定的供需的因素能够这是就是管制的好，而且能够确保这个市场的稳定，我认为啊那个驱动力量是很强。那后续我再认为应该会受到很多美国利用这个法律控诉的这些技巧，因为美国当初把东芝给整倒或者阿斯顿给整倒都是用很多这个法律控诉的这个过程，大家也都知道，这就是刚才尚志兄啊所讲的为什么不再将很多的资讯去啊这个去提供给外资，不是提供给他的，最主要是为了集资，那假如国内的资金投入已经不需要到那个地方去筹资的话，那这个时候相对的安全性也比较高，但是呢就是说这个事情总是有好跟坏，所以呢对于对外面呢去就是说这个叫做去建立很多另外要去联系跟开拓市场的关系而言，你不去提供你的这个行销，别人不了解你，你也很难去打入市场，所以很多时间啊你都是相当的两难。但呢我觉得刚才校委跟上次都提了他们里头很多的这个重点，但是我觉得我们也不要把目光啊只集中在某几个特定的人之上，这个其实以中国大陆人才之多啊，那个上面几个领导，那个冰山下面我们所看不到的可能会更多，可能就跟我们当初做那个两弹一星，我们都不知道谁在做，等到了30年后之后发勋章的时候，我们都发现哦，原来是这些人，对不对？也就是说，今天有一天这个中国大陆说半导体出来了，我们会发现有些人我们可能一辈子都没听过，但是他们会默默耕耘。也就是因为有这些默默耕耘的人，他这个所谓的民族产业才能够站得起来。好，针对美国的科技制裁，我们刚刚谈了很多是有关于华为啊半导体的方面，我们先要来谈谈这个美国针对中国大陆
陆的新三样加征的关税，大家很清楚，就这三样：电动车、太阳能跟电池。那现在也包括了这些医疗器材、这个注射器，还有个人防护设备等等，都课征新关税。好，连着两天，我们看到美国都有大动作，除了对华为，还有37家来自于中国大陆实体的制裁的企业。外交部发言人中国大陆的部分林健终于忍不住了，他再喊话美国，你要停止你的科技和经贸上面，停止把这些问题给政治化，停止滥用出口管制的措施。我们也来关心说，中国大陆目前真的如欧美他们一直在不断控诉嘛，说他在做这个产能过剩倾销，有这样子的一个事情吗？那美国和欧洲针对华为大陆的针对华为的新三样的制裁，还有华为的制裁是否到底是否公正？像这个怎么看？我想其实在这次我们在过去都思维在整个大架构上来讲，中美应该会维持一个比较友好的概念，因为为了拜登的部分的选举应该会有所克制。所以呢，拜登突然宣布这件事情的时候，加征关税，尤其像电动车到100%，连带还有其他你刚刚讲的医疗设备的，但我想那些东西都是附带的，主要关键还是就是电动车、太阳能跟电池这个部分。我想这个部分来讲，其实拜登之所以这样做出来这件事情，其实我们就这个政治分析上来讲，因为他必须要加重对于中国大陆当中的这种强硬态度，否则这个强硬态度的这个 credit 就被川普拿走了。我们知道川普现在被困在他的那个法院里头，整天在哀哀叫。可是呢，所以川普可以知道，拜登政府现在这个部分其实是做选，我认为个人是觉得是选举战略，做这个战略上当中来对于表示他对于中国大陆的禁逼跟强悍这件事情当中，比川普还要强悍。所以我认为这大架构是我现在要表达的。当然，不得不说，现在美国在整个对于有几个关键字，一个叫做政府补助，指中国大陆；第二个关键字就是产能过剩，带来全球倾销，这个三个字现在完全流窜在整个以美国或欧美为主的媒体里头，不断的在塑造中国大陆这个像电动车啊这种新能源产业，都是这三个东西，就是这三个东西仿佛对这个世界在危害。我们感受到这个东西是一个，也是一个国家型战略当中的宣传，抹红抹黑，或者是把它就是抹糟。整个中国大陆的新能源产业对于全世界的这个侵害，你也看到中国大陆最近也在试着要挣脱这件事情。比如中国大陆最近让一些美国方面的记者跑去参加北京车展，另外当中也提供更多的美国当中的一些汽车的 YouTuber 去拆解中国的电动车。我想这些东西是大家在这个舆论战当中不断在进行。但简单来说，中国大陆有没有产能过剩？有的。我想主要是因为电动车这方面他们的所谓的制造工艺真的到极限了，大家真的厉害到爆炸。那么产能当中，在中国也都过剩。中国生产现在一年可以生产3000万辆，但是只卖1000多万辆。那另外2000万辆卖哪里？照全市去做。所以我要讲的是，欧美虽然近，但是我听到最新的消息是，中国大陆现在不只是把中国卖的电动车，比如卖到巴西啊，卖到其他的国家，他们最近进一步正在考虑的部分是把中国的过剩的生产线，整个搬到其他国家，不只是把车子生产，墨西哥。所以我觉得用这个方式最后去破解美国的部分，就是说啊，你在中国生产出来出口的东西我就高关税，他最后把整个生产线透过跟比如跟巴西跟其他的国家的合作搬过去，在那边生产，而这个生产线还是比亚迪的啊，还是其他的小鹏啊，还是其他的理想啊等等未来。所以这个部分是很新，也就是说中国大陆也在思考怎么样突破美国的夹杀。最新有情资显示了中国大陆啊，它现在呢是透过了经销商仍然是可以取得这些高阶晶片的，到底怎么回事哦？就是来自于报道说呢，这个路透啊调查了上百份的招标文件，结果发现说目前中国大陆的共10所的大专院校，好，画面上我们来念几所，包括了中国科学院、山东大学、湖北地震局等等，好，这10家的大学，他们已经还有研究机构，他们正在透过一些经销商来购买。下面我们看到这3家厂商哦，包括了美超维、戴尔，还有台湾的技嘉科技也在榜上哈，生产的这些伺服器产品，因为这些产品的晶片啊，都上面签有晶片都签在伺服器上面了，所以很好取得。现在呢，被这个报道是说，中国大陆就是透过此绕道
获得辉达这些最先进的晶片。我们也可以看到各方的说法，这个目前啊，包括了台湾的方面啊，美国的方面都说，我们都是有在守法的，然后美国商务部则是说还在调查当中。我们可以看到这个禁令其实已经禁了非常久，美国对华为的禁令，但是好像看起来仍然是防不胜防，怎么样还是可以拿得到，怎么回事啊，张静老师？我想啊，这个小院高墙啊，但是呢，这个墙高院小，但是你啊，当院子变大的时候啊，你这个墙啊就不得了不往下降，因为啊，你确实啊能够去防堵或者去查核的作业能量是有限的。我们永远啊不要忘记，供应端啊要靠消费端啊那边啊消费来支持，那消费端呢也要。这个必须要仰赖啊，这供应端呢、来满足它，所以供需的这些吻合啊，这个其实是、真正啊经济啊需要变化的动力。所以当初辉达啊说这个中国市场我不能放弃，你就算你要我减能，但是我还是要继续掌握这个市场，因为你今天放弃这个市场，我们要记得天涯何处无芳草，对不对？你放弃了市场，自然会有人就要补足，无论是、国内的自己或者其他的、供应商去补足，然后你再进场，那事实上你要、很可能就再也没办法拿回来。所以在这个状况之下，美国啊，寄出了很多的禁令啊，事实上对于自己的供应商而言呢、是绑手绑脚，最后很可能扼杀自己啊企业的生机。而且呢，我觉得很多的现在啊寄出了很多报道，像这种这个什么什么的山东啊大学如何如何，然后这个去拆零啊是什么。你仔细啊稍微逻辑想一想，我们呢记不记得俄乌战争开始的时候，他们还讲说这个俄罗斯的炸弹是从洗衣机拆了那个晶片，然后这样，对不对？那事后证明这些全都是乌龙报道，所以这一类的乌龙报道乱撒狗血啊，那不知反几。但是你只要从最基本的经济法则，你要花多少的工把那个地方拆下来，然后呢拆完之后你要保证呢它测试可以，然后再把它装上去，谁会去在那边啊做这种啊就是说这个经济上完全不合理，这是一个非常啊就是啊非常煽情非常可以激动人心的报道。但是呢就啊真正工程的眼光而言，这只能用四个字形容，叫做胡说八道。不太可能，是不是？绝对不太可能，没有人去干这种事。谁会从说这个洗衣机上去拆晶片？那些后来证明都是子虚乌有啊，对不对？这种也是啊，完全啊，这完全是不合逻辑的编故事。是好，针对这个晶片的事情，看起来真的是防不胜防了。但美国方面这个围堵是政策上有没有什么问题 ？Russ 又怎么看？我觉得不是正式有问题。我认为，我常常说，企业界永远会领先政府的决策，所以这些东西已经是进入这个销售通道。那有包含美国已经有受到美国禁制令的晶片已经在里面了。所以不管是台湾的几家或美国的回答，他们当然会说我们没有违法什么新的美国法规了。我也同时相信美国商务部正在紧急的修这些相关的法规或禁止令，以便类似的情况不会再发生了。但是企业界真的是永远会领先政府的决定，所以政府也是永远在做 catch up， 他们真的是总是真的是在 behind 企业，只能一直弥补他的政策重新修正，然后变得越来越的严格，但是看起来还是防不胜防。我们看到现在这一些大厂，包括英特尔、超微，甚至华为，其实华为甚至是辉达，我们看到它的收入其实大部分都是来自于很多一大部分都是来自中国大陆，特别是在我们来看到辉达的部分，25%的收入其实都是来自于中国大陆的。那刚刚张静老师已经特别提到了说，拜登这样做好像也会不惜伤到自家人，那但是还是要这样做，为什么？老师？这边的话我先讲一下，其实刚才这个整个拜登政府他的一个围堵这一块的一个问题，其实最重要的今天在商业里面还是讲到一个成本。那再来的话就是我们会提到的，就是说没有错，拜登他的确会去之前要去提出一些围堵政策，可是很多的一些商业或企业在他们一定有嗅到这样的一个风声或嗅到这样的味道，在之前可能就已经先有一些契约，先有一些合约，说他我可以确定你提供你多久的一个一些产品，
所以会变成我的禁令出来跟我签约时间这两边是不是有一个重叠期或重复期，这一个会是现在为什么会有一些突破口的关键、okay. 你不太可能说我现在开始禁，从这一刻这一秒几点几分开始全面完全禁止、这个一刀切其实在实际上面是有一点困难的、甚至它会不会去造成这些厂商的违约的可能、这个是有可能的、那再来看的话就是说好、拜登他为什么说什么这个打出这个我们讲七伤拳，其实最重要的一个还是跟他自己国内的一个政治的氛围有关。如果当有一段时间的美国政治都希望去炒作一个中国威胁，去希望去造成美中的对立的时候，那这时候去提出这些相关的这一个法案或相关的这些禁令，自然对他的一个政治的声望是有一些支持的。但是他今天拜登政府也会知道你企业会有一些变通的办法，到底这一个七伤拳是不是只有一个声势浩大，真正会伤到你们这些产业吗？我相信这些产业会有一些应变的方法。那我自己会认为的是，到最后所有的这种商业的禁令，在现在全球化的一个企业里面，以及供给跟需求两边的一个互相的一个增长的情况之下，你要做到完全的禁止，其实绝对是很难的。那至于我个人会在判断的是，美国接下来会全面的开放，还是会更加的紧缩？在政策上面，应该是会再紧缩一点，因为接下来有可能要选举了。在选举上面的话，拜登他在民意上面可能还会有一些不会去那么快的一个放松，但是因为他如果一放松的话，会不会反而会让川普抓到一些机会来对他进行一些攻击，让他在为接下来十一月的选举让现在的拜登更处于不利的状况？我会觉得有的时候这一些我们讨论的政策不会是只有单纯的商业问题，还要去结合到政治的角度来去做思考。尹佑老师特别讲到政治上有这个中国威胁论，我也想问问 Russ 你怎么看？觉得现在这些领导人他们针对这个中国威胁论有越来越发生这样子的事情吗？越来越严重吗？一定会越严重。刚刚老师有提到今年是美国选举年，而且其实不只有美国会今年会有大选，会很有可能英国也会大选。是，所以西方国家都知道，政客都知道打这个中国牌是在选举期间是很有用的。所以如果川普阵营批评拜登对中国太软硬，那拜登团队只有一个方法，那就要更严格，对对，就往这个方向走，不会回头，会到对中国太开放的路，这个也是不可能的。好，有政治上面的压迫跟商业上的压迫，现在大陆正在扩大的是在这个美国的制裁下，它扩大它的传统晶片生产。我们来看到今年第一季大陆的晶片总产量暴增40%，现在达到了981亿颗。我们现在要来看到是它现在不断的投入在传统晶片领域，有专家解读说，因为先进制程被围堵，现在转而冲刺在它的成熟制程上。那未来成熟制程晶片有望有机会让大陆展现一个比较为首的一个地位吗？张静老师，我想什么事情都是被逼出来，穷则变，变则通。但是呢，蛮重要一件事，大陆不是不择手段、不计成本的去这个追求突破。他在很多地方还是有他考虑这个成本的导向。我觉得大家今天有时候全部都放在手机谁比较 powerful 怎么样，但是真正有很多的系统，像大型的交换机那个 ICT 啊这些基础设施的，他用的晶片可能比手机还要就是这个需要更先进，而且有很多东西你不必用最先进的科技就可以做得到。所以这个里头之中有很多你最后还是市场法则在这边去取胜。但是无论如何我们也必须要了解，所有的科技的封杀都是恐怖平衡。今天不是只有光有美国这个华盛顿可以捏到北京，北京终有一天也有什么东西可以回头捏到华盛顿。到那个时候大家就是必须要相互让步。所以你今天得意洋洋说小院高墙，对不起，你将来你也可能去撞到别人的墙啊。是，老师，那您又如何看这个未来？因为刚刚说有这个供需需求嘛，成熟晶片会以中国大陆为首嘛，有没有这样的机会？我觉得这个东西其实你没有办法去画一条线，什么叫做先进制程晶片，什么叫成熟晶片，所有东西就是这个今日的先进可能是明日的落后，所以一切的东西完全市场法则，对不对？今天有人非常高兴说我现在发现一个不用这个就是电的熨斗，你用什么？我用碳。
你知道对不对？所以很多东西你不是说今天追求那个非常哦这个新鲜，好像这个东西就可以解决，你最终还要市场能够就满足啊，对不对？你市场假如不能满足，你再高的科技然后最后它不稳定，你还是会失败。所以啊，你要满足市场需求，它要功能够强，然后性能要稳，而且价钱呢能够符合普罗大众，那样才能生存嘛。是同样一个问题想请教尹佑老师又怎么看？这边的话，我会认为就是说，其实有时已经不会是一个单纯的硬体之争了，而是你也配套软体。就像我还是回归到像刚才我们讲的手机，或是其实我们刚才有讲到是说，未来有可能会在非洲等等这些其他国家，中国会有一些相对的商机。但是这边就会变成的是说，它提供的不是只有一只手机了。现在我们讲已经不会是只有一只手机，而是你的 App， 你的一个全部的支付系统。你的其他你连上网之后在 internet 上面你的一个应用面有多少，那你提供了多少的配套措施，这一些其实也是我个人会认为中国接下来要打的市场。其实有时我们讲在晶片一样，可是你如果只是上网买东西或是要去支付宝支付的话，你不一定要用到那么高阶，那这一些会不会变成没有关系，最高阶的这些消费财啊或者炫耀财啊给你美国来赚没有关系，但是我是不是有更多数的人在非洲或在中东或其他一些国家来做使用，那这一些人如果每一个人都是使用我刚才我们在另外在前一张那个荧幕上面有看到的这一种系统的话，那我全部都用中国的系统鸿蒙，那我使用是不是要缴这些其他的上架费或支付费或使用的费用，甚至是这一些会不会有可能会变成下一步数位人民币的应用，这些其实我在认为中国在打的是这一个下一步棋。好，这期我们来关心的是这个华为的销售大跃进，苹果崩盘吗？来看到是中国手机的市场现在上演了东升西落吗？来关心2024年看到是苹果 iPhone 在中国的销售量持续下滑。根据 Counterpoint Research 的数据，今年的前六周我们可以看到这个苹果的部分在中国的销售是减了大约24%的一个年减幅，市占率也降至第四名了。来看到华为的部分，刚刚说了这个销售暴增啊，而且幅度达到了64%，要升第二个大厂。目前呢，中国大陆最新的智慧型手机厂商排名，我们也来看到第一名是 vivo， 第二名就是华为了，再来是荣耀，苹果现在在第四名。我请教这个傅月你怎么看啊？ iPhone 本来在中国的销量是非常的亮眼的，但是我们可以看到为什么从2024年刚刚说了为什么持续的在暴跌，而且苹果在2020年当时他还拿下中国市场的一个非常好的一个冠军宝座。好，第一个就是哈，其实美国在去中化，中国同样在去美化，所以苹果很早就有现实到这个，就把很多委托台上的代工委托给立讯、蓝思这些大陆的厂商，但是其实还是会面临到中国政府，因为美中贸易战这个越来越剧烈的时候，美国政府还是不中国政府还有老百姓还是多少会对苹果有点戒心哈。第一个，第二个就是因为中国大陆最近经济不好，老百姓的消费在降级，因为这个所以对这个所谓的手机、面板跟这个笔电其实都在需求在降低。那甚至呢，我消费降级，就是说本来我买苹果可能15万，我现在买这个华为、那个 OPPO 这些东西、vivo 这些东西，相对来说只要一两万、两三万，其实是也代表大陆在消费降级。然后加上美中贸易战的时候，中国的爱国心也被激发，所以呢，就像台湾一样，我们台湾那时候在马英九的时候，我们台湾的 MIT 在大陆是一个品牌的形象。但是现在呢 ，MIT 因为两岸的对抗，所以 MIT 不再是一个好的形象。那就像美国，早期美国很好，苹果也是一个加持。但现在美国开始会出现一些因为美中对抗，所以老百姓的爱国心啊，这种民族自信心也会产生一些影响。第四个是中国大陆整个经济开始在萎缩的时候，而且大陆现在全世界十大品牌商里面大概有六大七大是中国大陆，那彼此在竞争，彼此有自己的地域性的一些品牌的需求，当然会对苹果产生一些打击。你看三星过去在中国大陆曾经到20%的市占率，现在跌到1%都不到。那其实苹果也会面临到，但苹果最少它的这个生态系哈，它的东西还是有些
国份在支持，但是呢，多少还是会慢慢侵蚀它的市占率，特别是中国经济在消费降级，一定会影响到苹果在大陆的市占率。是整个消费在降级，其实影响的是中国整体的手机的市况都有做调整。我们来看到是2024前六周哦，这个智慧手机的销量其实和去年相比已经下跌大约7%左右。那现在不只是这个苹果刚刚提到的 ，OPPO 跟 VIVO 的销量其实也下滑。但是有一个亮点，我们来看到华为，这个是它的 Mate 60系列的带领之下，在今年前六周出货量非常的惊人，年增幅暴增了64%，怎么回事啊？这个吴玉老师。请教，其实看华为它是很特别的，它在2020年的时候，它当时跟三星、苹果是三分天下，全世界三大的品牌手机，而且它还是排名销售量还排名第一的。可是到达后来，因为美中科技战，因为美国方面对于中国的手机方面打压，只锁定华为。其他小米、vivo 通通都欧宝，通通都没有吧。所以在华为这样被美国的锁定情况之下，他没办法用到所，因为苹果它是 iOS 自己封闭型的软体嘛，那其他系统大概都用 Google 里面所讲 Android 系统的吧。那它不能完全使用，那又是美国锁定它 5G 达，所以你可以看到说，到达2021年的时候，它那时候的手机的销售只占全世界大概1.7%。而且90%都在中国的嘛，所以什么时候开始所谓的起死回生，就是主持人刚刚所讲的，一直到去年的第三季，就是包括它科技上也突破的美国这样一个封锁 ，Mate 60当中它也发布出来吧，所以对中国来讲，它有几个特色，第一个，它是代表什么？代表一个民族品牌，这代表民族品牌，那民族品牌也是一个信心嘛，那第二个，这代表什么？因为美国从来没有锁定中国其他的小米啦、欧宝啦、其他手机打，只锁定华为打，所以严格讲，他把它当成是一个美洲贸易战、科技战当中可以什么一个很重要的象征性的信心指标嘛。那第三个，因为华为本身他也另外建构一套自己的鸿蒙系统、作业系统嘛，所以他也不需要再透过像所谓包括通 Google 这样 Android 系统，或者说苹果 iOS 系统的嘛，所以他也某种程度他也摸索出来。那他本来就在通信在 5G 上，现在他也透过 5.5G 以及在折叠机上这方面的所谓创新来讲话，都让他取得很大的利基。所以从去年当中，我们就可以看到说，华为基本上就是运用到中芯半导体的这样一个比较，我们一般外界归类先进制程。哪怕这个先进制程，我们讲的是14纳米以下的先进制程，我相信它还是透过重复曝光，未必符合成本效益，但是它基本上科技上已经在技术上突破了美国技术跟封锁的，所以从这个角度当中，当然某种程度就成为一个很重要的民族品牌、信心品牌一个很重要的指标的。在去年第三季就已经正式的这个突破美国的封锁。那刚刚老师也帮我们特别提到了，它这个旗舰机啊，这次非常的厉害，是 Mate 60 Pro。那它搭载的就是麒麟9000S 的处理器。那刚刚提到是由中芯国际采用的是7纳米制程来做生产的。那彭博社现在指出哦，这个内部晶片的制造采用的是美国的，他说呢是包括了硬材还有科林研发的设备，这个设备其实在美国禁令之前，他们中国大陆的部分就已经取得了。我想请教大中老师怎么看，所以这也代表说拜登政府对中国的一个晶片政策的封锁围堵是有漏洞吗？我觉得第一个是哈，从华为的目前突破封锁的这个状况来看啊，可能有点像是生命终究会找到出口。我觉得最后还是要取决于这个技术自主的这个程度跟能力哈，因为我们知道有时候中国大陆会讲哈，在战略上你假设是落后，你就会被打；一直处于落后，你就一直处于被打挨打的局面。那假设你在技术上受制于人，那对不起，你就是。挨打。那假设永远无法摆脱这种状况的话，你的窘境没有办法得到一个超越。我觉得这可能是个华为的一个启示，而且它在今年秋天预计会推出新的 Mate 70的系列，可能会针对的是这个所谓的这个苹果啊，这个 iPhone 16啊，这个很重要。但您刚提到一个很重要的问题了，那我觉得美国方面不是省油的灯啊，因为我们看在美中战略竞逐里面有各式各样的面向，而且全领域的。从地区上来看，从欧洲刚讲的中东，这个美洲、印太地区，包括过去大家所不重视的南太平洋都是。那层面上呢，议题上呢，军事啦、贸易啦、安全啦、外交啦、投资啦、软实力啦，现在大家都会说科技
就是未来的生死之关键。所以美国在这方面从拜登的这个执政快满四年看得非常清楚，基本上就承袭川普的策略，但有过之而无不及。比如说两年前八月份的这个晶片法案就是最典型最典型的例子，它结合美国国内的一些这个抗中的一个诉求啊，就是为了重振美国的这个半导体本土的供应链，它做出来。那还有很多就是对于中国大陆的很多企业的实体名单是永远在扩大当中，它没有一个尽头。第三个是不会重蹈这个川普时候的覆辙啊。现在拜登做法就任何的议题都要大家一起来，我都要结盟，要拉帮结派，才有办法去有效克制中国大陆。那在这议题上也是晶片抗中联盟，包括对一些美国的盟友跟伙伴施压，日本荷兰没有国家能逃得过。所以我觉得对美国来说，它的网是越密越紧，而且就是往下去做收。那对中国大陆而言，就是你要突破这个封锁，要找一些破洞出来，那就完全是取决于双方的这个较劲跟科技，还有领导者的意志，我觉得这都很关键。是美国拉帮结派要来这个对付中国大陆，这个重点还是在自主的部分。我们来看到他自主研发的这个 Mate 华为的60系列大获成功，那预计呢九月就要推出刚刚大中老师帮我们特别提到的这个 Mate 70系列哦。技术上我们来看哦，传出呢华为 Mate 70将会采用是更先进的5G 加的技术，也就是比这个 5G 还要更先进的一个技术。那 Mate 它的备货量也是大增，因为它非常的看好60系列，所以会大增大约达到50%左右啊。请教副院怎么看哦？他现在说这个5G 上面是在更进步，变成 5G 变成 5G 加嘛，这效能上会有多大的提升？我想这个华为本来在这个 5G 设备上就是一个领先厂商，像 Nokia 跟华为，所以美国为什么刚刚大中老师跟吴越老师讲说哈，因为这个美国其实很在乎就是科技哈，特别是 5G 那时候华为要制定标准，因为 5G 我们讲 4G 的时候，那时候就是它有频宽不够大，这个低比较高的实验性，但是到5G 的时候，其实整个智慧城市、食衣住行娱乐、工业应用服都会落实，所以一旦是华为取得 5G 的领先的时候，它可能会对美国科技产生很大重大的冲击。所以呢，所以美国为什么黄赌华为啊？华为 5G 到 5G Plus 哈，可能是它的实验性更低，它的频宽更收讯更好，然后影像更清楚等等等哈。但是必须要考虑到，就是说，因为现在大家都变穷了，就是说大家需不需要 5G Plus 哈？就是说你可能技术更好。那你看台湾的，我们4G到 5G， 现在台�湾的 5G 的应用率还不到，也差不多在50%左右。因为你有没有需要？除非说将来你要看影片，看大量的看影片，收很多的一些资讯的时候才会需要。但是当然，华为这个是表示它阶段性的成功哈，是一个很重要。第二个是全世界都变穷的时候，消费在降级。那你看到就说我如果要买一个，如果除非价格是增加有限，好，如果增加很多的时候，那我会不会出问题？好，第三个是因为苹果重点不在苹果的技术，苹果重点是在 ecosystem， 你果粉强调是它的后面的软件跟它的相关的配备等等等，这才是果粉真正要。所以你真的要把这个，因为三星本身没有这么好的 ecosystem， 所以三星被华为、中兴这打的落花流水，但是在大陆市场，但是苹果还是会有一定的拥护者哈。那再来就是因为欧洲国家也消费能力在降级，你看德国本来是欧洲的龙头，现在德国为什么变得很差？它的工具机因为这个俄乌战争，能源价格提高，它的整个成本提高，然后加上这个通膨，所以欧洲国家的消费能力减少，对德国的工具机的需求就降低，所以代表什么意思？你对高阶的手机或高阶的一些很贵的东西，我可能也会消费降级。那美国也是，美国现在利率是5.25%，那你看看它的官方利率是5%，民间利率至少是7%，所以美国呢看起来服务业很好，但是是食衣住行观光这些消费财，但是真正的耐久财手机、这个平板。好，这个电视其实消费需求在降低，所以我有必要去不断的 upgrade。如果这个东西没有真的带来一些生活上的便利的时候，我不见得会转投到华为的 5G Plus。是，谢谢傅源。那我继续请教大中老师，这样中国大陆的华为不断的增强它在 5G 加上面的技术，美国的部分可能会放任华为这样子做吗？现在其实在这个华为的部分 5G 的专利占比大约占全球20%左右，怎么看？
所以我觉得美国应该不会做任何凶手，因为我们回顾一下当时5G的这战场打起，08、09年之后，其实美国做法是，他一开始是用很多的这个理由了，或是借口，最常举的就是国家安全。那与此同时，他会号召美国的盟友啊，你们当时可以看到，不管是澳洲、加拿大、美国在东欧地区的一些新兴的伙伴跟老牌的伙伴，就开始用这样的一个氛围去在做塑造。那当时最明显的一个追随美国案例，还是这个澳洲的这个莫里森内阁时期啊，因为他在意识形态上跟美国当时的川普政府是一拍即合，所以在五 G 上，我觉得美国就是要靠一些在全球的一些伙伴，对，能够壮大他的声势呢，继续给予。像华为在技术上的一些领先，想办法给他更多的施压。所以到目前为止，刚刚讲到这么多，我觉得华为到目前为止是一个点的突破，可能已经有所成就，但是要达到面线跟面的全盘的一个就是脱茧而出，挣脱所谓的美国的这个包这个蜘蛛一样的这个包围网，我觉得还没有那么简单，还没有办法那么快就下定论。地缘政治、美中之争、战略价值、强权崛起、小国生存，现在与未来，洞悉事件走向，掌握世界脉动，全球观点尽在环球法庭。